我想躲一会儿。哎，打不着，气不气？来来来来来，这小伙子把你想炸我，小弟给我躲上！你瞅啥呢你？这边。哦，看见了没？给我喷上！啊？鸽子，哎呀妈，你打啥呢你？我让你打他，你趁早了干啥呀？ 你原名叫哥斯拉号呀？哎，听这个枪声，如果我没有猜错的话，这小伙子死了，让你在这蹲我，没了吧？哎，挺包气的哦。哎，这边有车动了，这小伙子不想过来跟我抢这个包吧？虽然是你打的，但是我挺一下还不行啊。就是说，等我把哥斯拉的便便赶紧给他丢到地上，他过来了，来不及了，赶紧进来。 没了，我操，这便便稍微这么大呀！哎呀妈，真香啊！手持便便笑的甜，人送外号铲屎少年。嗯、啊，来击倒一个，直接爆他！哦，别过来！哟，吓我一跳，我差点没了。<笑>这个时候不要着急，先打一个111，他应该在扶梯底下呢。 如果我没有猜错的话，二楼的吧？哎我操，见自己一身粑粑，还有人打我，哎站着了，等我先把这个二楼占一下。这小子还敢拉过来，你已经到了我的排泄范围之内了。我这出打不着你呢，你自己就过来了，吸血喷雷。哎呀，自己把自己给补了。 这小伙子想过来敲雷炸我，你没有想到我，我那个东西拉的快。<笑>最后一个呢，咱也不管了，直接过来炸他。今天就拿这个玩意吃鸡了。这小伙子，哎，你跑挺快呀、啊、你，那屁股着火的，会不会跑这么快的？<笑>最后认识一下吧，我是饼干，搞笑不一般。